来三二一放。啊，来正式开始。哦，我先来吧。好啊，我们一起跳吧。哎，一起跳，一起跳。别别别，我。我就学会了。卷尺，这个应该平选到两米左右是差不多。二段跳，二段式跳吧。哎，等，能再给我一个机会吗 ？OK， 我突然想到一个特别好玩。三段式是吧？哦呦呦呦。OK， 二段跳，看好膝盖，看好膝盖，看你膝盖。OK， 这几米三米吧，我感觉我在机场被误。再拿下来，尺子可能有点不够了，我觉得。大哥，别我说你，我刚刚踩了一下空气，我起尺都不够长了，两米。两米八前面啊。不是尺没蛋直啊，两米尺没蛋直了，蛋直的，没必要，哎，没事儿，两米公二百五，二百五，两米五。下一位泽宇，这允许用来冲线跳，来冲线跳 ，OK 的。下一位我吗？看你什么小技巧了。我有那我小技巧可多了。来吧，三二一，开始。先拉十米，你拉三米，看你站多少。哇、哦！感觉是斜四三的，就是好。两米四，两米四六，还是比子豪老师。那我是不是得再翻一个？那我再跳一次。两米四六，不可以。可以啊，没有那么多。怎么才两米四六啊？狗不是两米八呢？再来一次。我也不是每次都能跳两米八。三二一，蓄力。智慧。还没上场。好，就这个位置。两米三三，两米三。不是不是不是，三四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三四。两米四八，两米四八，两米四八。两米四八，可以，两米四八，可以。下一个，你来我来，你来吧。你就直接把我们扼杀在摇篮。先拉十米，狗妹直接跳三米吧。狗妹不许跳太远。真没我远啊！别动。后脚，两米六，哦，那个，哇，两米六，二百五，给你算二百五，这是实打实的。那我再跳一次可以吗？二百五，可以啊。他是实打实跳两米五。上次怎么量两米八，两米七多？那是状态好，你再跳一个，不是我们作为你让开，给老师腾地儿，这不就顺了吗？两米六左右，六二，还是两米五？六二，不算两百五。到这是五七二五一吧，二五一，真二五一，二五一，狗哥一厘米的差距险胜。我不是给你个机会，稍微。你干嘛？你怎么又掉跳？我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好吧？行，狗老师想要多少就有多少。哇，差不多，两米。我再来一次，取一个最好成绩。行，取个最好成绩，来。那你跳一辈子得了，一辈子都最好成绩。哇！行了，你别看了，在这儿呢。你划过来之后是多少？两米三七。行，都按三米算，行不行？快，行，老师，咱那个没必要跟他们比。我不，我们咱们比就行了，没必要跟他们比。我觉得最光鲜亮丽就是第一跟倒数第一，啊啊啊！来，那进入加时赛，你们在这儿跳一天，我现在在旁边买个沙发歇歇。可以助跑吗？好来好来得了，我没什么啊，行了，好了，差不多，好，一米，算两米五，来下一位，算两米五，我能给龙哥跳出来一个精确的一米三一，哇，好好看，好好学，二一跳，哇，很精准，不是你要不再跳一次？你干嘛？我把你放哪儿去？小心啊，没必要，咱没必要啊，江波。你看这颠的这两下，是不是一米三三七？来，韩宇，韩宇给你们精确个两米行不行？不，韩宇怎么来个三米吧？韩宇蹦到镜头前面，韩宇得超过葛明瑞吧？不是，轻松一蹦，哇哦，哇，轻松一蹦，两米二，两米二一，有点过了，两米在哪？那我们恭喜这次的第一是二五一，明瑞。送上今天的奖励，掌声！来，我告诉你一个收尺的方法，你小心点，手一会儿崩到了，我跟你说，直接扔了。没拍到是吗？冲下！狗妹真的啥都会，收尺子也会。快点来，别挡镜头！来，兄弟们，别挡镜头！我可以说这个一来，别挡镜头！是收尺。哎。来，体前屈。好。
大家看到我手上这个手套了吗？我看到了呀。你怎么变出来的？这是灭霸那个交了一个响指，没有开玩笑。哎呀，宝宝真配合。后面咱们俩出去吃饭。OK， 没问题。来吧。那是两两配合哦。其实你手放不带也罢。其实你要是弯一下腿也没有问题。啊，疼，就是看谁能把谁这样拽起来。对，来。对，就是这样，就这样的。这样子我就赢了。对，那咱正式来，好不好 ？OK OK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。三二一，走。三二一，开始。OK， 狗妹赢。给我留点空。来，三二一，走。使劲了，我使劲了，你有点瞧不起人了，狗妹儿。我对狗妹儿没有造成任何的力气消耗。一、二、一，开始。OK， 可以吗？我俩还能保持。他都能撑着我下去。不是，我给你看到真实的我。我狗妹儿这么牛吗？来，三。这把精彩了，精彩了，比爆发力狗妹儿没输过，这是真的。三二一，战神，使劲儿！哇，这会滑，小心小心。对，安全第一。三二一，走，起来，起起，好起。他自己发力起来了，没有，明摆着就让我，并没有，并没有。我认输。来，哲宇，来，哲宇老师，哇，他腿太长了，他腿太长了，怎么回事？怎么派个这个怪物来跟我比赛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给我一点抓的地方。准备好了吗？感觉真要折了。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我一个骨头嘎嘣脆了。使劲儿。来，新一轮 battle 即将开始，三、二、一， go！ 哇！你继续。哇！上。OK， 说的。三二一走，五，好，他劲好大，他这个劲更不够，哦，麻了，哥们，麻了，麻了，认输了，输了，你要拿出来你真正的实力，三二一走，我还没指教他自己要起，认输了，怎么说，他教我的，要顺上抓里面吧，他这外面太容易脱手 ，OK， 行，那三二一走。太猛了！哎，可以看到明瑞老师啊，是通过基因，然后还有力量这方面，方方面面把咱们给拿捏了。但是没有关系，不要气馁，我们还有下一轮。好，来，准备好了，准备好了。来，三，别使劲儿。三二一，开始！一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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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收收收，过了。过了是吗？可是我怎么抓不住啊？抓不住，上来他们好像有点太猛了。我都没用力，怎么就三局两胜？三局两胜，不要，咱也一二一二啊。咱二的时候拉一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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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会儿，我们没商量好。我为什么使不上劲儿啊？你听我说一句。我们二的时候再拉，不是，这样，那你去前面，你试试，你根本抓不住这个绳。我在哪儿我都抓不住，不是在哪儿的问题。我先这样好吧。你二拉，第二轮，快点啊，立得好啊。三，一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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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，我去，这到头了怎么办？哎，等会儿，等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人，咱们别跳绳了。那你们赢了，赢得特别彻底。鼓掌，鼓掌进场，鼓掌开场。你看手脱红，现在玩不了。那我们恭喜我们的 A team 获胜。OK， 身上韩宇还有明锐，果然是力量神输，是大力神。当然，就是我们输了的周宇老师，还有喜龙老师，还有芷豪老师，咱也不要太过于伤心，因为我们还有下一个游戏。具体的游戏规则就是，分为 A 组跟 B 组，然后我们的队长一会儿就由韩宇老师还有明锐老师来，然后就是有三种不同的跑法。第一个人是要复刻一段舞蹈，对，然后才能冲出去。对。第二个人要夹着纸，然后就，就像李子豪上次一样。我又示范，我说实话，以身作则。第三个呢，就直接，
没错，就这样的，就这么简单。哦，请问你第几棒？三棒。第三棒。哟，一级棒。你已经，几级棒？你已经输了。好的。然后现在先教你们，一会儿姐来喊正式开始，然后你们要完整的把我这段舞蹈跳下来，才能出发。第一个动作就是 ，anti t t t fragile fragile anti fragile anti fragile， 会了吗 ？OK， easy， anti t t t fragile。你说的是这个？那是什么？我说是 anti t t t fragile fragile anti fragile anti fragile。不是这样的，想跑就直接跑。就这么简单，就你这样子，这样子，防御姿态，就是 anti t t t fragile fragile， 对吧 ？anti fragile anti fragile anti fragile。好，差不多了。哎，停停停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跑啊！跑！是遮雨，快点遮雨！遮雨！哎，遮雨直掉！啊！遮雨直掉！我真服了，有这种猪队友，不怕谁一样的对手，就怕猪一样队友。重新拍，申请重新拍。那我们恭喜 B team 获胜，恭喜！nice， 感觉特别开心。OK， 那我们今天这个 Boy Story 特级运动会也算是完美结束了。虽然我们六个人简单的玩了一下，但我相信你们还是对那天没有能亲自到场还是非常的遗憾的。确实，如果下次有机会的话，那希望也是大家能够全部人都能在场，毕竟一起的 Boy Story 才是真正的 Boy Story。然后就是今天我特意想问问，就是你们三位对于这个运动会的感受如何？我的感受就是感觉有非常深的这个感受，就是我感觉就是大家要热爱运动嘛。然后我们三个因为当时在别的地儿没来，就感觉特别可惜，所以感觉的话就是特别可惜，就没办法能够参与到大家的这个运动的项目里面来。所以呢，就是特别想下次来和大家一起运动，和大家一起参与，非常开心。就是今天呢，也算是复刻了一下奇哥、狗哥还有泽野哥那天。带着很多的哥哥姐姐们一起去参加了一场小型的运动会嘛，自己组建了一些运动会，是小团建。然后我觉得体验了这些游戏非常的有趣。然后呢？不是，他这么看得出来很有趣，看出来了。现在还回，谢谢你能够喜欢我们的这个游戏。我觉得大家每个人都乐在其中。那天哥真的是在跳远那个像，对，跳远我们俩就是真刚爆了，站了一下两项的努力，可惜差点，可惜有一个人错了，可惜把我成绩取消了。开玩笑，开玩笑。咱们这个团建啊，就是很精彩。如果有还有人没有看我们这个团建的，请大家移步到，为了我们荣耀，这个、我们荣耀自己去看一下。就很开心能以这样的形式和大家一起玩，很开心，很快乐。运动会这个事儿嘛，就是比赛第二，咱友谊第一，就是在玩的过程中互相享受这个比赛，就是让我们的友谊更进一步、更深一点啊。那也是非常感谢大家可以来到我们今天这个运动会，然后希望有机会呢，我们在别的运动会再见。下次我们再聚一聚。下次聚是什么时候啊？聚一聚，今天晚上。来，那我们就跟大家说再见吧，拜拜，拜拜，下次再聚。